大西旧名是海口，长山讲过乌水沟，靠海食海，哪限制定军毋惊落土烂？写一首蚵仔故事分你听。蚵壳哪神飞，更空一条十八个，一竿10条绑做伙，你甲讲做蚵家，不你拢轻心满世界。蚵竿推长躺落海，蚵竿囥回半提倒。天时好，流水顺，知影卡起哪有心，袂互南部趁钱文。蚵仔行热惊透风，白露放来年中秋收。看蚵仔上惊拄着手，蚵仔煎食青甜，水肥无动一年生。2年老蚵大粒白肚切，烫烧水骹手尾，好起来冰水客。钓味瓦萨米真酥配，通气呛鼻咸老底。